苏星辰，你不要以为你现在有点钱，就可以和我们赵家作对。哎呦，难道堂堂帝都赵家，想要强买强卖吗？之前是我小瞧你了，行，我看你能得意多久。好了，赵总，您就别生气了。苏星辰这小子也太嚣张了。既然他不愿意卖，咱就想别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这样会不会……行啊，赵总，您就放心吧，这事儿啊你就别管了，我来处理。好，我宣布从现在开始，空中花园项目正式启动。等一下，新月的联合开发计划已经归我了。苏星辰，这儿没你什么事儿了，你可以滚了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。怎么不可能？我已经把星月集团的所有开发权全都卖给光了，而且还是低价贱卖的哦。我只出了这个数，100万。不仅如此，星月集团和陆氏的所有重要业务板块的合作，我都卖给黄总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苏星辰，你以为你那么大魅力？你觉得我为什么跟着你？还不是因为你有钱。不过现在黄总看上我了，当然要弃暗投明了。徐总，你从一开始接近我就是为了算计我是吗？我一开始确实有点喜欢你，不过黄总开的条件实在太好，我根本没办法拒绝呀。况且说实话，黄总的那方面可比你强不少呢。徐总，这不是真的，我是真心爱你的。真心，还是把你的真心都给陆婉儿吧。不管何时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你总是不惜一切代价的帮他。可我呢？你在乎过我的感受吗？哎呀，没看出来呀、苏总还是一个渣男呐。徐总，我只是为了报恩。我不想听你解释，赶紧带着你的星月集团滚出青州。想不到我苏星辰也有今天。二爷，这次真不是兄弟不帮你。是谁在跟你试呀？就是当年打压你们家苏老爷的那帮人。现在家里把我的资金也断了，让我少跟你联系。行了，我知道了，这件事不用你管了。要不你去找赵总谈谈，这一切肯定都是他在帝都搞的。不可能。不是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这面子不重要。这不是面子的问题。再说了，就算是我愿意，在这个节骨眼上，赵丽艳不会放手。他来青州的唯一目的，就是帮助黄山虎霸占青州商界。赵丽，仗着他爹的关系在中间搞鬼，别让我抓住他，抓住他我就……行了，不用你管了，我自己想办法。据报道，本市豪门企业杨氏集团一夜之间股市大跌，所承包的空中花园项目也暂停开发。杨总，不好了！就在刚刚，黄氏集团终止了我们空中花园的开发计划，我们施工队现在是想进都进不去啊。一定是黄山虎干的好事。现在所有股东都在会议室等您，您要不要去看看啊？各位股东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杨倩，你是怎么当了这个总裁？
开发终止，股票大跌，再这样下去，杨氏就该退市了。何止是退市，再这样停工半个月，我们杨氏就可以倒闭了。何止是退市，再这样停工半个月，我们杨氏就可以倒闭了。我早就知道，一个花瓶根本就不配做这个董事长，趁早滚下台吧。对，各位股东，咱冷静一些，有话我们好好说，好吗？还让咱们怎么冷静？咱们杨氏百年的企业，现在都毁在他的手上，还让咱们怎么冷静？就是，滚下台，滚下台！就是，滚下台，滚下台！各位杨集团的董事们，你们好啊！想必你们都认识吧？我也就不再卖关子了。只要你们答应我一个条件，空中花园开发计划马上就可以启动。不仅如此，事成之后，我还会再多给你们20%的分红。什么条件？您说。让我的女人徐朵成为杨氏集团新任董事长。让我的女人徐朵成为杨氏集团新任董事长。上一任就是个花瓶，这任又来个花瓶，都是摆设。我看呀，换谁都一样。你说谁是花瓶呢？既然换谁都一样，我同意徐朵做董事长，至少能让项目顺利进行。那我也同意，但是黄总，您可要信守承诺。只要徐朵做了董事长，空中花园开发计划马上启动。同意。都是我的错，明明是想帮他，却变成这样。都是我的错。苏星辰，谁呀？别烦我。苏星辰，是我。苏星辰，开门！都他妈滚！别来烦我！开门！谁呀？你怎么来了？进去说。还给我！拿来！你凭什么管我？凭我是……算了，都不重要。总之，杨倩现在还在医院里面躺着，徐朵、黄山虎、赵林，一个比一个春风得意，你就这么自暴自弃，你对得起杨倩吗？你还要我怎么样？我他妈还能怎么样？我该做的我已经都做了，我已经一无所有了。还有我啊！你为什么管我？你不是很讨厌我吗？起初我是很讨厌你啊，我讨厌你一脸痞相、玩世不恭的样子。我讨厌你总是那么胸有成竹、自信的样子。可是，我知道，只有你才是真的想要帮我。那你为什么要跟我退婚？我只是还没有做好结婚的打算。我害怕，我会嫁给一个我不爱的男人。我害怕我的余生里，都是在遗憾里度过的。现在。哎，你都已经帮我那么多次了，这一次就换我来帮你东山再起吧。星辰，你振作一点，我们还是有机会可以翻盘的。翻盘？我拿什么翻盘？我什么都没有了。星辰，你忘记了，我手里还是有陆氏集团的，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支持你啊。陆氏集团？对，我们还有陆氏集团。我一定要让那帮小人付出代价。杨倩，我们俩来看看你。你也来了？你怎么样了？有没有好点？没什么事，就是低血糖。其实我们俩这次来是想跟你商量一件事情。如果是关于商业上的事儿，那就不用商量了。这，杨倩，你可不可以重新考虑一下？
只要我们联手，我相信我们一定有机会可以翻盘的。是啊，杨倩，你不要破罐子破摔啊。不是，你们误会了，我的意思是不用商量，哪怕我杨氏集团破产，也不能让他们那么嚣张。接下来你们打算怎么办？只要是能给黄珊瑚找麻烦，让他们别过得那么舒坦，就算我一个。